年前我还跟阿远一起唱过一个圣诞节的企划，真的耶。然后后来我们就变超不熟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耶。有心结红了，大头症，大头症，没有，就是越来越红，再也不理我。他之前还有做一个系列，我也蛮爱看，就是不穿内衣。不穿内衣哦，还好吧，这我男生喜欢。哎，那会凸出来吗？会。我们今天有一个重量级的来宾哦，多重？他是在那个 YT 界一姐，他都知道观众要看什么。所以我要跟他学习一下哦，他是 YT 界的大前辈。你确定他会喜欢你用这种用词？那时候我有跟我妈借了20万缴房租，然后我就跟我妈说，一年后我
还你20万，然后我妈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就是觉得我很不听话，就是没有把钱存好就想去什么，然后后来我一回国，立刻还我妈20万。有网友问说，为什么你大学读德文系却到韩国发展？你如果要拍德国的东西，大家真的没兴趣，会没共鸣。有哪个男 YouTuber 是你的型？哈，蔡哥吗？没有啦，为什么是蔡哥啊？酷炫绝对不是、啊。孙生，伟哥，哈？他的表情是好嫌弃。不是啊，我觉得他们太像同学了，同班同学太熟了，班上臭男生。不会啊，在同班谈恋爱蛮正常的、啊。我从来没有跟同班同学谈。哦，师生恋瓜吉。不是瓜吉，我好蛮喜欢年纪比较大的。Oh my god！ 陈玉玲，像玉玲哥这种，我觉得有才华的，我就会觉得哎，眼睛亮起来，真的不错。而且我跟玉玲哥曾经说过一句话，我真的是受用到现在。他说。就是在演艺圈，就是呢比谁蹲的久。不要觉得你现在流量不好，你就继续给他蹲，总有一天就是你的。为什么最近都没有跟艾丽莎她？干，我上礼拜才刚一起拍片而已，好吗？哦，你是跟他最好的，我说 YT 界里面。对，我跟他最好。你是跟他最熟，为什么原因？俩在比较年轻的时候，就是两个一起在韩国疯过。对，可是我们的疯是正常疯，不是那种你知道踢笑疯那种。对，所以就是其实我很了解他。然后我每次只要看到新闻，有的时候就故意就是可能在写他不好的、啊，或网友在骂他，我都会觉得很心疼的，因为他真的很单纯，他就是讲话没经过大脑而已。那你那时候在拍那个去韩国的一些 YT 或是 Vlog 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说，欸、跟他打对台？因为他也是，哈，从来没有，就把他当日姐。我觉得可能是他有觉得怎么样吗？他也没有觉得怎样哦。对，可是我觉得这是很刚好。我觉得他们的个性就像我们两个一样，就是我觉得你好，我就会好。对。而且这样才是真的姐妹。如果她那边偷嫉妒你的话，哦，她会啊，她不会啊，都名正大嫉妒吗？哎，我想问你有没有跟艾丽莎吵过架？哈，没有哎、欸，真的假的？完全没有，真的。还是你们是知道就是彼此互相的底线在哪里，所以你们就不会去碰？应该是说我这个人没有底线，所以别人很难跟我吵架，除非就是今天他真的就是一直在欺负我。哎，没有底线这句话很可怕。为什么？啊，那我们脱衣服吧。有人问说，对于网友对贴你什么无脑虾妹的标签有没有感想？无脑虾妹会吗？可能就是因为我跟莎莎那时候很好，然后我们俩就是疯疯的，然后讲话就是比较不经大脑、嗯，但其实就是直爽、真性情这样、嗯，但大家好像就觉得就是无脑。没有啊，因为他之前还有说一个细节，我也蛮爱看，就是不穿内衣。不穿内衣，那还好吧？这我蛮很喜欢。哎、欸，那会凸出来吗？会啊。好，我们进入游戏环节了。中文什么文之类的吗？是韩文歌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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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方式来讲，好，把它当歌词。阿远，阿远，阿远，阿远远。铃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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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西瓜。等一下，这什么歌词也不知道。大家在诵经哎。啊。副歌了吗？副歌了吗？铃铛西瓜，铃铛西瓜，铃铛铃铛西瓜。啊，远啊远，阿远啊，阿远远。铃铛西瓜，等一下我知道，我知道这首歌，那歌词好吵哦。铃铛西瓜啊，原来。Love you 不是 ，Love you 不是，哈哈哈哈哈。Love me，Love me， 台语的你 ，Love me， 对。所以这是谁 ？Love me， 西瓜 ，Love me， 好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简单点的啦。得了，名字，简单点的铃铛啊。铃铛铃铛阿圆圆，西瓜还有铃铛跟阿圆，铃铛跟西瓜还有阿圆，阿圆阿圆阿圆铃铛，铃铛跟阿圆圆，西瓜，西瓜，铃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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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圆圆，这什么啊？圆圆，圆圆圆圆圆啊！
圆圆，你有知道什么？变变变了。圆圆加西瓜啊，哪个先啊？哇！耶！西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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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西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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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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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吧？那个。你一定知道，阿元阿元阿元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那你一定的，那我知道，那个爱什么的，那个星光快乐的，等一下，星星光光星星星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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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他不知道，他没在听这首歌，我没听过这首，他不知道，就剩你有机会了。